ALK 基因变异型肺癌与抗疫机制，非小细胞肺癌当中，以间变性淋巴瘤激酶基因变异型肺癌最常出现脑转移的现象。ALK 基因变异型肺癌大约占所有非小细胞肺癌个案的3-7%，咁系由于染色体 2P 上的 ALK 基因出现错位之后，同 EML4 基因结合产生融合基因。ALK 融合基因的蛋白会透过信息传递，驱动癌细胞的增生和转移。标靶药物 ALK 抑制剂是 ALK 基因变异型肺癌的首选治疗方案。第一代和第二代 ALK 抑制剂都可以针对性地抑制这一类的肺癌细胞的增生，患者在治疗之后都可以得到明显的疗效。但是他们大多数在平均一年左右就会对治疗产生抗药性，令病情转差。这是由于癌细胞为了存活下去而再度突变，其中 G1202L 突变正正是导致患者对第二代 ALK 抑制剂产生抗药性的原因之一。幸好随着医疗科技的进步，第三代 ALK 抑制剂已经应运而生，突破了第一代和第二代 ALK 抑制剂抗药性的困局。